为什么来这儿？溜冰啊！大老远来这种野冰场，城里面那么多。这个地方对我来说不一样。我小的时候放学，每次都会经过这里。一是爸爸妈妈怕我受伤，所以从来不让我进去。三年，我从这里经过了三年，我可是一次都没有进去过。因为你的眩晕症吗？ 虽然他们有点小题大做，但是也是为了我好，所以我真的很想滑一次。 是吗？什么来，自己站起来试试。啊、站直。我站直了呀。放松，我放手了。不,不行。不会摔出来的，来。啊来 哎，双膝微屈，眼睛自然平视远方，眼睛不要盯着脚看，双脚打开，手慢慢的，对。 相信自己，我就在你面前，爬过来。 不好意思，我还有个笨学生，教不过来、哦。好帅啊！戴上<下>。这个会不会太夸张了？这儿只有小孩的护具了，我还怕你头大戴不上我头大，你头才大呢，不仅大还，还秃。说什么呢？我那是谁造成的啊？还不是因为你。 脱毛膏的事情还没跟你算。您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你都不知道你换了发型之后，这尽显男人本色。懒得跟你计较。我还没有算你装鬼吓我的事儿。还记着呢。我说这么小声你都听得到？有回音。是吗？没有、啊。喂，Hello。你又骗我，你又…… 我带你。记住我刚教你的技巧，再试试。我可不可以扶着你啊？你扶着我，你永远也学不会。记住我教你的，放心，不会让你摔的。我在你旁边。你要是能永远在我身边，该多好。来，发什么呆呢？ 没么，吧？来，呃，现在试试，自己试试。 请谢谢你，让我的初恋回忆满分。 车呢？给你，猪蹄汤，你做的？嗯，啊，当然，跟你那个独门秘方呢，肯定是没有办法比，但是我呢，有我的。 秘密武器，猪蹄汤来了，小梦啊，多吃点，吃饱饱的才能长个头，超过你哥哥。是老板娘的声音。 你怎么找到这家猪蹄汤的、嗯？是阿姨告诉我的，她说之前你们一家四口在冰岛的时候，经常去喝这家猪蹄汤，后来你一个人不开心的时候也会去喝，所以她就干脆跟老板娘学了这个手艺。哎呀，你快先尝一尝呀，有没有你熟悉的味道？ 你为什么对我那么好？我对你一点也不好。没有啊，其实你对我也挺好的，就有点凶，偶尔有点凶。不对你凶一点，你怎么长记性？<laughs> 那现在两个月的时间也快到了，你就没有什么想跟我说的，让我长长记性吗？没有，就。 就觉得终于要走了，亲姐。冷面魔王，那你有没有什么想对我说的？有啊，当然有啊！我要感谢你这两个月对我来说惨无人道的照顾，让我不仅提高了我的业务水平，也极大的提高了我的身体素质。所以，现在期限就快要到了。 我的离开，就当我对你的感谢吧。那个，我妈当时到底给了你什么好处，啊？让你那么替她卖命？嗯，阿姨说，只要我完成任务，就会给我一个大大的奖励啊。 那你完成任务了吗？ 完成了呀，阿姨呢就是想让我考验你的，嗯，验证一下。验证我什么？啊，嗯、呃，就验证你的取向。<laughs> 那你这个方法不能用在别人身上了。 是要看星星吗？啊！我本来是来带你看星星的。为什么要来这儿看星星、啊？因为这边就是有湖光啊，有满天的星星投射到湖面上，一定很浪漫的。可是现在。 天黑漆漆的，怎么看都像是抛尸现场。哎，如果能够满天星星，再配上飘雪，一定更完美的。的你又要雪又要星星，怎么可能同时实现呢？那是因为你不懂，初雪对我来说有不一样的意义。我爸就是在初雪那天向我妈表白的。 后来他们就在一起了，所以每一年的初雪，他们都会出去约会，把我一个人留在家里，都没有人陪我玩，我一个人很孤单的。这样吧，以后初雪的时候，我们把我鸟带来，它在雪地里一定很可爱的。算了吧，我知道你没时间。没事啊，下次出去我们还可以再来。真的吗？ 嗯，算了吧，算了吧。为什么？没什么呀。来啊！你知道吗？对着这个湖面许愿，如果湖神听到了你的愿望，他就会满足你的愿望。你要不要试一下？太傻了，我不要。 自己是制片，你自己做的戏你自己都不信，让别人怎么信啊？那反正现在又没有人，你试一下嘛。不要。你不试是,是吧？那我先来。 哎呀，啊，勇敢一点。 今天也没星星了，回去吧。 谢谢你给我过生日。不用谢，你开心就好。你怎么知道我的生日是今天？就用心知道的。走、啊。我就送你到这儿，我就不进去了。昨天祖瑶就把我打包好的东西都搬走了。 这段时间，谢谢你的照顾，以后就不打扰你了，走啦。 回来了，你这一整天都去哪儿了？怎么这么……你，哎呦。 不哭，怎么了这是？啊，不哭，怎么了？嗯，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怎么哭成这样啊？到底发生什么事儿？快跟我说说。<laughs>